go。说到摩托机车，人们一般想到的都是些日本或者欧洲等中国之外的品牌，但很大部分原因都是因为中国本身的禁摩令对于摩托车行业有着非常致命的打击。不过也是这一禁摩令使得部分专门制造性能机车的部门得到非常蓬勃的发展机会。就在前不久，我国春风摩托制造商推出了一款代号为威利尔 NK 的公升级概念版摩托车，这也标志着我国摩托车生产技术从原来的小排量机车转向大排量的高性能机车。从外观来看，威利尔 NK 概念版摩托车造型前卫，金属光泽十足的蓝白配色也令它看起来非常激进，同时仿牛头的车头设计更是彰显着它的野性。配置方面，威利尔 NK 概念版车采用的是微型双缸水冷发动机，排量为 1000cc， 在动力输出方面十分的强劲。此外，它还装配了 Brembo 辐射式刹车卡钳、倒置式前叉、 Allness 后避震器和单摇臂式后平叉。作为一台豪华配置集身的性能摩托车，不到80000的售价确实是非常的良心。虽然该车目前还处于概念设计阶段，但是敢发出这样的配置选项，相信等到正式量产的时候应该也不会差到哪去。买不起豪车的朋友，不妨跟小编一样，可以考虑一下这台酷炫十足的摩托车。